咳嗽变异型哮喘这个名字听起来吓人，孩子经常咳嗽，一咳就是好几个月，甚至有几年的。从中医的角度来看，咳嗽变异哮喘并没有那么难。你要问咳嗽都2年多了，就从3月份到现在，就基本上咳嗽就没有停。后来慢慢就鼻炎就出来了，因为吃西药就根本就没有作用，然后从去年到今年一直给孩子调理。那个变异性咳嗽说是好一些了，他的孩子是鼻涕倒流，就调理鼻咽炎了，然后再去中医院，就吃药怎么都不管用。就是我感觉我也换了一个医生，还是不行。好，她是一个陕西的宝妈，通过视频找到了我。出诊的时候，她妈妈反馈，这个孩子上幼儿园开始就反反复复咳嗽，以夜间咳嗽为主，被诊断为咳嗽变异型哮喘，在医院里面还诊断为过敏性鼻炎。这个孩子只能通过辨证论治抓住他的病位病机，他是肺里面有沉痰，也有肺气亏虚，然后也有淤热在体内，所以精准用药，把病位找准，病机抓对，精准用药之后，把小孩子的咳嗽给他解决掉，孩子不咳嗽了。现在解决了肺气亏虚的问题，小孩子一动就喘，一跑跳就咳嗽，把肺气补起来，小孩子自然而然就能够断根。